第一次合作，给我个面子啊！好多血啊！丽锦啊，丽锦，怎么刚排上戏就欠了500万啊？就等您打钱了！啊，我上哪儿去凑这500万啊？ 财神回来了，老板，有什么要吩咐小丽的吗？你叫药箱吗？轻点儿。棉签呢是200块一根，用了5根；创可贴呢是500块钱一个，服务费500块钱。 加一起就是2000块钱，请问您怎么支付？2000？哎，转了。快吃啊，500万就靠你了。嗯，不错。不错吧？这个怎么收费？哦，这个不贵。还是500？5000。既然你那么想赚钱。 要不兼职做我助理吧？啊，平时帮我对对戏，教教我骑个电动车什么的。可以啊，就是学费500万。成交。这么爽快？啊，李姐，我跟你说。 剧组缺的资金我已经全都搞定了，那个千帆早就补上了。啊，于千帆，你耍我！